家好。最近一段时间呢，我在我的牙医说健齿时尚专栏里面跟大家交流的最多的可能就是医疗的一些关系。具体来讲呢，就是医生、牙医和他的病人、患者之间的这种我们称之为医患关系的一种特殊的关系。我相信呢，这种医患关系是整个医疗的本质，同时呢，也是无论是医生、医务工作者，还是我们的民众，有时候以一个病人的面貌去和医生之间发生某种关系。一方面，医生为他的服务对象提供医疗的帮助，更多的呢是维护他们的长期健康。而另外一方呢，是民众需要对于那些疾病的来龙去脉无法理解，甚至有时候感到非常恐惧的身体的问题，寻求专业的帮助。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呢，老百姓访问医院，他就是求医问药，理所当然呢，他希望他的医生能够手到病除。同样的，在一个以大的医疗机构作为基本医疗生态的一个国家，医生在某种程度上都是一部部高精尖的专业的机器。那他的主要职责或者他的一个作用，就是在民众向他求医问药的时候，能够给予准确的诊断，并且呢手到病除。虽然理论上有很多的疾病并非能够弄得非常的清楚，也不是所有的疾病即便是在专业的医生都能够帮你解决，或者说这些疾病就是因为长期在一个非健康或者是亚健康的情形底下慢慢形成，所以从本质上来讲，健康上面的困惑或者是处于亚健康的状态，如果能够得到及时的健康维护，在这些病痛还处于早期的时候就能够得到解决的话，理论上来讲，他们并不需要面对一个严重的疾病的后果，并且去到一个高大上的大医院里面，面对那些非常复杂也是昂贵的医疗机器设备，并且在号称某某科权威的这些专家面前去寻求关乎他们生命安危的治疗。可以想象，当一个人如果身体出现了那些必须要得到最强大的医疗体系的帮助，最德高望重的医疗专家的治疗，才能够手到病除，才能够恢复健康，这本身就是一种不对等的关系。没有一个人还可以在生死面前照样神情自若，谈笑风生，能够和救助自己的医生平起平坐，谈一种什么和谐的医患关系。所以医疗的根本是医生和患者之间的关系，而这种关系只有达成一种平衡，就是大家可以平等的坐在一起，各取所需，医生提供专业的帮助，而民众通过支付医生他应有的酬劳，或者换一个说法，民众让医生体现他们的专业价值，而两者之间的目的不是为了得到重大疾病的救治，而是尽量少得病不得病。换言之，他们的绝大部分的时间段里面都是以健康的身体在他们的生活当中才会有精力有热情，才会享受美好的生活。所以医生和病人之间的这种关系的和谐就是大家共同的目标。今天呢，我就以我和我一位患者朋友，确切的说是和他们家庭的长达10数年在管理他们牙齿健康的整个过程当中，已经远远超出了医生和病人之间的这种关系，或者说你把它说成是一种老友关系也不为过。那我的这个病人家庭，他们其实呢是一个普通的美国人家庭。这个家庭的男主人10多年以前受聘于广州的一家大学任教，经过好多次的聘用的延续，已经在广州度过了10多年的时光。那他们的孩子呢，虽然是出生在美国，但是3个孩子都是成长在广州。我今天为什么要说一个他们这个家庭跟我相处的故事呢？是因为这个家庭非常的特殊，并不是因为这个男主人不远万里的受聘到中国的一个学校里面担任教职，而是说他们这个家庭本身就有让我感觉很惊讶的地方。我也愿意跟大家来做一些小小的分享，让大家了解到我和很多病人成为朋友他背后的一些故事，甚至也会打开大家的眼界，
那这个家庭的特殊在于，他们的孩子从幼儿园、小学到中学都没有受过正规的学校的教育。这个听起来让人感到有些疑惑，在一个注重教育的美国，还有不上学的学生吗？那这些呢，也是我在和这个家庭成员交上朋友之后，才慢慢了解到，原来在美国并非每个人都是必须要经过到学校去读书，有点像我们中国有9年的义务教育这样的硬性的规定。但是呢，你如果能够达到同等的学历和知识，那么你还是有机会呢，可以进到大学。我好奇地询问他们为什么不去找一个正规的学校，而要在家里进行一个私塾这样的教育。其实呢，是有一个原因，也是这个家庭呢有第二个特点，就是他们的长子因为种种原因出生后呢就失去了一条右腿。那你想，作为一个残疾儿童的家长，他们最担心的可能是去到学校遭受的歧视，进而呢让孩子在心灵上遭受创伤。正是为了这么一个让父母亲心碎的理由，所以他们的孩子从小就由他的母亲在家里面授课。当然我可以想象，这位母亲肯定也是一个受过良好教育，并且有能力给自己的孩子提供教育的女士。从他这位长子到他家的另一个儿子和最小的女儿，都是延续着这样的一种私塾式的教育。但是最后的结果却让人非常的惊讶，因为他的长子18岁那年收到了美国常青藤校宾夕法尼亚大学的录取通知书。我们知道，在美国有幸能够考上藤校的，就是那几所知名的大学的学生，就等同于我们考上清华北大这样的荣耀。而难以置信的是，一位没有受过正规的小学、中学和高中教育，仅仅是在家里面有自己的妈妈，当然我相信还有他的父亲，在家里面授课，而且要面面俱到，保证各个学科均衡发展的这样一种情形底下，他们的儿子居然考上了美国万众瞩目的常青藤名校。确实让包括我在内的我们诊所的很多同事听到这个消息以后都异常的惊讶。那至于他们家怎么一个教育，在一个什么样的过程，排除了多少困难才达成这样的结果，等我们以后有机会说不定可以更深入的去做一些交流和分享。但我今天要讲的呢，是他在接受了常青藤宾大录取通知书以后，他们的家长就带着孩子到我这边来，一个呢向我报告这样的喜讯，另外呢，因为也是常年都是在我这边进行牙齿健康的管理，所以呢，他们希望得到我进一步的建议，因为他毕竟是要回到美国去读大学了。那么在之后的人生过程当中，在牙齿健康管理方面，到底有哪一些是需要提前把握，甚至要做一些处置的。另外一个呢，他们也希望那么多年孩子在全科医生诊所里面得到的那些诊疗记录，能不能给他一个摘要，并且有一些资料，比方说像 X 光片，因为每1-2年都会照一张 X 光片，这些呢能不能让他带回去，以便呢他到那边再去找到一位医生继续管理他的牙齿健康的时候作为一个参考。那我觉得这个不但是一个非常合理的要求，而且呢是牙医应该要配合、应该要提供的资料。当时呢还给了他一个建议，毕竟他是已经18岁的人高马大的小伙子，他口腔里面呢还有着4个智慧齿，并且下面2个的位置呢长得并不是很正。虽然说现在并无任何困惑，但是呢，智慧齿给大家造成困惑的时间段，往往都是一个人经过青春期，尤其是进到大学，甚至是大学毕业前后，是最容易给人造成困惑的时候。一个医生必须要给予一些专业的建议。当时这位家长希望，如果时间还来得及，他们愿意在我这边把这4颗智慧齿做一番处理。但是呢，一个是时间比较紧张，而且根据中国这边的做法，我们一般来讲把智慧齿呢都是在局麻下拔除。
最多的情况是一次打了麻药以后，可以把同一侧的上下的智慧齿一起来拔除。你可能要有一个恢复的阶段，等到这一侧拔了牙的拔牙窝伤口愈合以后，你再做另一侧的处理。这个呢，基本上是我们这边的一个诊所的常规。虽然说呢，还是有可能可以去到一些更专业的口腔外科的一些医疗机构呢，去做更为复杂的一次过的拔除。但是根据我的了解呢，可能我身边也没有这样的能够做这种更专业的拔牙处置的医生可以介绍给他。根据我的了解，因为我自己在美国也做过短期的学习生活，所以我对美国这边的专科和全科之间的关系还是有所了解。那么我就建议他，你回到美国以后能不能去找到一位合适的全科医生，并在这位全科医生的指引底下去找一位口腔外科的专科医生。因为我听说在美国有一种拔牙是在全麻下进行，那这个是我所了解的美国的情况。我就把他在中国从小到大的接受牙齿管理的病例，以及他多年来拍摄的 X 光片等等资料整理好了以后呢，交由他带回美国。孩子的父母送孩子回到美国去安排入学前的一些准备工作。过了一段时间呢，他们就回来了。回来以后呢，跟我分享他们回到美国的一些情况。他的儿子在办完了入学手续之后，很幸运的在那边找到了一位合适的全科牙医，并在这位全科牙医的推荐底下，转往了当地的一位口腔外科医生的专科诊所，并且在做了一些准备之后，某一天在全麻下一次过的拔除了4个智慧齿，而且根据拔牙后的反应来讲，并没有像他们之前担心的有那么强烈的反应，整体体验相当不错。而且因为是全麻的状态，所以他的孩子在拔牙过程当中没有任何痛苦，并且呢，因为我给予他们的这个建议，向我表达了他们的真诚的感谢。那我作为医生最大的快乐，就是我们曾经管理的病人或者曾经医治的病人现在一切安好，并在另外一个地方得到了妥善的处置。而且正是由于我的推荐，当地的医生非常专业的处置，非常的高效，很小的痛苦，圆满的结果。通过我分享这么一个我和我曾经的病人之间的关系，虽然这只是这个关系当中的小小的一个事例，但是呢，它有那么几点值得大家关注。第一的话，作为一个全科的牙医，和病人之间的关系不是论次数而计，也不是论天数而计，甚至不是按月按年来计，而是按5年、10年，或者是他们在这边生活的时间的长短，就是你和他们相处的时间的长短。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全科医生的责任就是保证在你管理的这么多年里面，他们一直是处于一个健康的状态。再有，在你和病人相处的那么长的时间之内，彼此呢就变成了相互了解的朋友，除了彼此的一些隐私之外，大家无所不谈。所以每次来看诊，而且每次说是来看诊，基本上也是一个健康管理的过程，几乎没什么痛苦，更多的是洋溢在诊室里面的大家的笑声和分享的一些有趣的事情，带给彼此的轻松的感觉。那关键是我们在那么长的一个时间，不仅守候的是病人的健康，而在另一个层面还在关注着老朋友的他们家庭的那些不断涌现的让人愉快的事情，并且呢分享到这样的快乐。就像我们自己在现实生活当中一些亲友，如果说高考成绩不错，考上了一个梦寐以求的名校，大家都会发自内心的向他表示祝贺。牙医因为平时工作得很忙，平时真的很少有社会的应酬，而取而代之的呢，就是自己的病人像朋友一般的相处。如果从这个意义上来讲，每天访问牙医的病人，其实很多都是一些老病人、老朋友。那么在跟这样的一些老病人、老朋友相见的时候，自然而然的就会有很多的医疗之外的分享，彼此给予生活当中很多的启发，甚至呢会体验到很多人生的意义所在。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作为一个牙医，
如果你能够有很好的跟病人之间的关系，并且呢维持足够长的时间，那么你的职业生涯将会是非常快乐，充满的友情的温馨。但是呢，也需要你为你的这些朋友们尽心尽力，尽到维护他们健康，进而让他们的生活变得更为美好的责任。今天呢，我就通过这样的一个我跟我病人之间的故事，来和大家做一个分享，看看你心目当中或者你理解的你和你的牙医之间是不是也有类似这样的关系，或者呢你有不同的看法和想法。欢迎大家呢留言说说你的故事。以后呢，我想我会有更多的和以往的病人，当然也可能是我听到的一些故事，或者就是你们分享的和医生之间的关系，和医生相处的更多的故事，并且呢让这种医患关系变得更为平和，更为长久，最终让医和患两方都可以获得所需的价值，无论是专业价值的体现，还是民众长远的健康，彼此相得益彰，成为共同的赢家。那今天的牙医说健齿时尚专栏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赏和聆听，也和更多的你身边的亲朋好友分享，期待大家的反馈，也希望听到你和大家分享的故事。我们下一期的牙医说再见，拜拜。